我们先介绍一下这本书，这是什么？腿小萌，美食百科，腿有我陪伴。这是哪套书啊？叫做发现发现，是不是？你喜欢这套书吗？喜欢一共有几本呐？你给妈妈先数数，一共有。 1、2、3、然后呢？这上面呢？上面也是哦。 4、5、6。 6本是不是？6个不同的主题。这是我们喜宝小朋友从几个月就开始看的呀？从10个月好像就开始看，看到现在还很喜欢，是不是？这里面有非常丰富的场景，然后左边会有一个简单的剧情。这里呢有各种各样的小细节，点一下可以在右边来找，这个是非常锻炼孩子专注力的。摇椅，找到了，就是这个摇椅。准备出发！我用滑板车和你的小车比一比，看看谁更快。这一本什么书？琪琪？ 109只动物的马拉松。这本书特别神奇的是，每一个动物它都会有一个对话或者有一个声音，你可以随便点一点，点点这个猎豹吧。我一定要赢。我也一定要赢。这是谁？大象，点点大象吧。你看大象喷水的声音。这本书真的非常超值，它就是以这个109只动物参加马拉松大赛作为一个故事。到后面的话也会有一些寻找细节的地方，但这个就相对来说比较难一点，没有那么好找。但是这个整体的故事的情节，包括就是它的这个音效啊什么的都非常的好，而且动物的种类非常多，孩子跟着这本书也能认识到非常多的动物。我们来感受一下这个找的细节，你看找迷路的企鹅在哪里？迷路的企鹅在哪里？哇，长鼻猴，你编得很好，很漂亮呀。这里啊，在这里我找不着路了，是不是？所以这个其实挺不好找的。2只蜜蜂，还有什么蜗牛在哪里？还有类似的3种这个场景绘本，好多羊、企鹅游轮和兔子公寓都非常的好看。那我们以这个比较有名的兔子公寓来说一下，这个呢，它就是以一个小兔子一家搬到了兔子公寓作为主题展开的。可以看到这里面一共有这个24个房间，24几户人家，然后各种各样不同的人，有歌唱家、魔术师等等。然后他们一天中都在干什么？每个地方也都是可以点读的。其他成员有点事情耽搁了，会晚点到。送礼物什么话给新住户呢？然后小兔子一家去给他们送礼物，然后随着这个过程就像动画片一样开始展开，每个房间都在继续着不同的这个活动。比如说可以看到小兔子来第1户人家送礼物啦，可以听一下。彩虹姐姐，给你苹果。送苹果。然后我们再往后翻，可以看到小兔子又送到哪一家了呢？送到这一家了。这个过程中其实也可以引导。我是来送苹果的。那这个过程中其实就可以引导孩子们以一个主线去在这个大的场景里面去寻找，比如说我们就寻找手里有这个小苹果的小兔子。那还有一套呢，就是这个专注力培养大书，它也是分了4个不同的主题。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没有太多的故事情节，每一页都有一个不同的场景。这个的好处呢，就是它会有让你找的时候会有相应的数字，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其实是便于我们小朋友来练习点数的一个过程。所以这套书呢，从这个有趣性来说，可能不如前面的一些书，但是它的这个价格比较合适，所以说入手不亏。